外踝尖儿不是外踝，这个腕横纹、腕背横纹下2寸这个位置，还有一个中主4、5指结合处掌骨缝凹陷中主，还有一个听弓。听弓怎么找？耳屏中间往前一点，张嘴取穴，耳屏中间张嘴取穴一个勾，这个叫听弓。你把这3个位置做一做，再加太溪在这儿呢，内踝尖往后凹陷，这个位置点它行了啊，点它。这个啥呀？你得通你的脾经，肝经主筋，脾主肌肉，还有强你的肾，强你的骨，所以这3条经你要必做。我说几个位置啊，复溜，所有直播间家人们啊，将近3000人，复溜，还有太溪，还有太白、阴陵泉、太冲、阳陵泉、曲泉、足三里，这几个位置重点做。一个位置点按3到5分钟，一天可以操作2次，家人们啊，去做吧啊！快手用户9330，老师脚后跟疼，脚后跟疼强你的肾经，强肾，肾主骨，脚后跟是骨头。好，来我说几个位置啊，大陵、昆仑、外踝尖，脚知道，外踝尖后面凹陷，昆仑，再有内踝尖后面太溪往下1寸水泉，这几个做，这几个都能解决脚后跟问题。当然了，这个只能帮你缓解，你的根儿在哪？你的根儿你要强你的肾，所以没事推你的肾经啊。下午在5点到7点的当是肾经当令，多在这个点吃点黑色的东西，肾对应的黑色东西养你的肾啊，这么去做啊。胳膊肘疼，这个是快手用户669，胳膊肘疼按揉你的小海穴，这是小海啊，小海手太阳小肠经的一个合穴，把它点按啊，可以再加一个合谷都能做啊。这小辉啊，后半夜睡不着怎么办？后半夜睡不着就俩脏有关，一个是肝，一个是肺，强肝强肺就行了。推肝经推粪经，我说几个位置啊，肝的太冲曲泉你必做，肺的太渊合谷，还有肺腧和中府在这儿。肺腧胸三棘突，旁开2指1寸半，一边一个肺腧，把这几个给我做一做，也行了啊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先不回答了吧，11点半了，11点半别耽误大家做硬菜啊。大年初2来领着大家把胳膊经络疏通了，疏通完了啊，有问题的我再给大家回答一段，完了没有问题的可以去做饭啊。来，家人们跟着我做啊。疏通胳膊了，胳膊的经络呀，一定要天天去通。有很多人说胳膊麻、胳膊木、胳膊凉，那这些问题都咋整啊？都得通经络。我们的手臂经络在开播时候刚讲了一下子，手臂的经络是怎么走的？走的是手外走头，所以推的时候怎么办？从腕往肘方向推。我在直播间不能露太多，只能这样的啊。你在家里头把胳膊全露出来，一直推到膀子上，那才效果好，对吧，家人们？那好，那来说说外侧3条经，哪3条经？外侧靠桡侧缘的，这是手阳明大肠经，中间这缘的手少阳三焦经，后缘的手太阳小肠经，都一个样。拿起工具来，沾上精油，缓慢的顿挫30度角，从下往上给我推，一点点推，不要着急啊，我挨个给大家讲讲。大肠经是啥情况？就是管便秘腹泻的，所有拉肚的、便秘的家人，你把这一条经给我通了。刚才说了，老师，那我便
便秘比较厉害6-7天，我咋推也这么推吗？哎，变一个招啊，变招，啥意思？做泻法。中医讲了，顺经为补，这是顺经走向。你看是不是起于咱们这个商阳往上走，到了对侧的迎香，这叫顺经是补法。那么我现在说的是平常人正常人做的啊，保健的啊。那老师，我现在便秘咋办呢？那你现在得调，那就做泻法，叫逆经为泻，啥意思？从上往下推，推你外侧前缘，推你的舌面大肠，这叫泻法。明白没有？那么做这个手法时候稍微快点做，手法稍微重点做。快手法叫泻法，那你慢手法成补了。快手法是泻，重点不要轻飘飘的做，重点重手法是泻法，把这个位置推出沙发热，哎，你就有变异了。一会儿老师不行，不跟你做了，干啥去？我要上厕所，记住没，家人们？好了，我按说正常说的啊，正常老师我没有便秘，我就想跟你做保健啊。我胳膊凉，老师，我胳膊这段有点麻了，咋办呢？哎，你就给我从下往上推啊，所有的肩膀疼的，哎，要没电，我把电插上啊，把电插上，一会儿要不就放卡了。来。所有肩膀的疼的，上举不行，后背不行，外展不行，内收不行，胳膊麻凉酸的，手脖子疼的，手背肿的，手指麻的，有的手指全麻，有的麻俩啊，不一定啊，不管了啊，所有这些怎么办？都要疏通你胳膊的经络，只要你经络通，气血行，这些问题都会没。所以老祖宗说的，大家记住了，经络呀，经络通，百病不生。那你有问题就是经络不通，我们在推的时候有疙瘩有结节，把它推开。好了啊，再来中间这条线，中间的是手少阳三焦经。就是说老师，我这个问题真的啊，省大院市大院都去了不少地方，找了很多能人给看，也没给解决。那你拿起工具自己做吧，就这么从下往上推啊，往上推。三焦经啊，还有啊，耳朵有问题的，老师啊，我耳聋耳鸣幻听咋办呢？你也推它，你也推它。老师啊，我耳道疼耳朵疼咋办呢？你也推它。因为三焦经正好在咱刚才做头疗的是吧，正好在耳朵后面转了一小圈，所以把它推起来。那么它管啥呀？这个我举电话听电话都不行，梳头都不行，正好你的肩膀的中间那疼，正好是对这条经，把它梳起来。所以咱们说呀，老祖宗跟咱们说了一句话，就说了啥话？说记经络好记，好记，怎么记的？就是你的大肠经我们叫尺脉，对吧？三焦经叫耳脉，那小肠经呢叫肩脉。你看看，你一听啊，明白了。小肠经走肩，所以肩膀的后侧肩胛骨疼，你就给我疏通这条经不就完了吗？很简单嘛，对吧？好，小肠经，小肠经有什么东西？小肠经里有阳啊，守太阳。小肠经，小肠在哪儿啊？啊，在小肚子上。所有女伙伴小肚子凉的，再来生理期疼的厉害的，这条经把它梳起来，因为这小肠里有阳。所以家人们记住了啊，常疏通这条经会让你小肚子热乎，那么你来生理期不会那么疼，对吧？所以记住了，把它好好的这么推。小肠一热了，你想想吧，那你的下肢跟足是不是就开始热乎了？所以中医理论发现，你要学通了，叫一通百通。记住啊，老师这条经记不住不用记，你就记住方向。我做的一侧啊，这个花好月圆，你要做两侧。我在直播间做，我就做了一个左手，应该两侧都做啊，就这么推，推到发红发热 ，OK。好了，再来阴经，做阴经。阴经啊，来看看手臂内侧阴经怎么走的，胸内走手。那怎么操作呢？从这个肘窝
往我们呢从肘往咱们的这个腕着推啊，这么去推。那来说说经络哪3条？靠桡侧这一条手太阴肺，中间手厥心包，尺侧手少阴心。好了，一起来，也就简单说，我们肺心上焦的问题在这个阴经上来，先推我们的肺经。所有胸闷气短的、咳嗽有痰的、鼻炎正的啊，还有咱们皮肤上长疹子、长疙瘩的，脑门子上长痤疮的，所有这些你要给我推起来。就是你老有毛病，什么毛病？就是肺上的毛病。你看老师我呼气不得劲儿，老师我胸闷气短，我气儿不够用，我呼气儿不行，我吸气也不行，来你就给我推这儿。所有皮肤上的问题归他管。那你肺气足不足你咋知道？老师我想知道怎么知不知道？来你把手伸出来，胳膊伸出来，你看你胳膊上有没有汗毛？汗毛浓密的直立的足肺气足，汗毛稀疏的斜巴拉都趴的看不着几根的，家人们足肺气不足。那咋办呢？跟着老师就这么推，从上往下推，有疙瘩有结节把它推开。好了，肺气你看没汗毛了？你看李树霞，你看你多会配合我，对吧？这就说明啥？他肺气不足。你只要肺气不足的，身体就弱，正气就不足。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，邪之所凑，七气必虚。所以记住了啊。那怎么办？就这么推。再来中间心包跟心，老师一起讲。心包跟心都是管心的问题，中医讲是功能。我说我昨天给大家讲了，你怎么看心好不好？来，咱就把这舌头伸出来。如果你舌头中间有一溜沟，说明你心气不足，对吧？心干啥的？心主血脉的。那你的气血不足，不能填平你的你的舌面会出现沟，那就很简单。那咋办？就给我推它，就给我从上往下推，养你的心气儿。你的心气儿足了，就能气推血行，流通全身，打你的身体的四末。四末是指手足，所以所有手指尖麻的、木的、凉的，脚趾头麻的，你说老师啊，我大脚趾头麻，老师我那个脚趾麻，不管了，所有那些说白了就是你的气血不能过去。谁管血？就是小心宝宝。怎么办？我们把这个位置好好来通，增加他的心气儿。那老师他的心气儿谁给的？是肺给的。肺主气司呼吸，通过自然界里的空气氧气，把氧气吸进来，给了心，叫助心行血，对吧？家人们，每一个脏腑跟其他脏腑都有着这样那样的联系，所以家人们不要单考虑一个脏，老师就这一个脏问题了。我告诉你，你这个脏有问题，会影响其他4个脏，所以怎么办？我们在调的时候叫通调，几脏一起调，对吧？这叫整体观念。记住没有？整体观念。所以在推的时候有出痧有红，这都正常。好，差不多了，老师这也红啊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好，那我们来拍打，什么意思？我们想排除我们这个上焦的毒素，就是在这儿心肺横膈以上为上焦，包括心肺啊，横膈往下到肚脐眼、中焦、肝胆和脾胃，肚脐眼往下到耻骨，这个位置是肾、膀胱、大肠、小肠。好了，上焦毒素怎么排？特别现在特殊情况，我们来拍它。我们有工具，你也可以用大板拍，没毛病。用大板去拍你的肘窝。你说老师我不得劲儿，那你就用手拍。来，直播间家人们，现在是2000多人，来跟老师一起拍它，拍多少下？拍36下，排我们心肺上焦里的毒素，改善你胸闷气短不够气儿，还有这个跳得快跳得慢，所有这问题都可以拍它来解决，还能解决肩膀的凉、肩膀的疼、肩膀不得劲儿。来，跟我做起来，虚掌啊！感谢家人们送出人一票，来开始。
家人们在拍的过程中发现一个问题呢，如果有紫豆出现的，在我们的偏桡侧，这是你肺里的毒素表出来了；如果在中间偏尺侧出来，这是你的心包跟心的毒素出来了。当你拍完以后，你会发现什么情况？哎，特别得劲儿，但是没拍完，一会儿再来啊！感谢家人们点的红心啊，感谢你们啊，感谢你们来。我们还要拍我们的腋窝。那么腋窝管啥的？这嘎有个位置叫极泉，也管我们的心宝宝。同时，它通我们的胆经，它能排出我们肝里的毒素啊，肝胆相照。来，开始拍啊，侧卧，开始拍，开始。好，家人来感受感受，你现在感受啥呀？有没有胸？这个胸敞亮了，气儿也透了，不像原先，老师我拔不上来气儿，这些都会感觉有好感觉。为啥？因为它正好是对应上焦心肺，还能解决你胳膊麻的问题。啊，胳膊手指木凉，老师手早起胀的乎的握不紧的，所有这些问题都可以通过疏通这个经络改善，这样对不对？你看，哎呀，兰心慧子出汗了，挺舒服的，看是不是？还有静心舒服多了。手臂后面讲一下吧，老师啊，是这儿啊，肩有问题，来说说吧。老师，我肩膀有问题，什么意思啊？我肩膀缝疼，老师我。上举啊，看老师啊，这叫上举，这叫前上举，对吧？那你这个呢，这叫内收，这个呢，这个叫后背，背不到位的，你的四指不能够，你这三指特别中指够不到你胸三水平线的，你的手都出了问题，手臂都出问题。你说老师，哎呀，这样不行，老师这样不行，哎呀，我梳个头，哎，不行，这样接个电话也不行了。好，只要你肩膀有问题，无非是前中后那几个面都有问题，怎么办？进行拍打。老师，我肩膀的凉冒风，老师，我肩膀骨头都疼，怎么办？你就跟我拍吧，虚掌来。OK， 你自己看。对吧？因为在直播间老师没法脱这个衣服，你在家看，你要是每天能坚持做一次，我告诉你，你的胳膊通了。我135领大家做啥？做头、手跟胳膊通经络。我246领大家做足还有腿部经络。我周天领大家做头部经络疏通，还有咱们这个颈肩腰膝4大块，最后做辅疗。你这一周跟下来，你全身的经络都打通，你想有问题都难。所以你发现你那些问题，小问题慢慢就消失改善了，大问题开始有好转结果了。坚持21天，收获的一定是你收获的健康。你今天所做的一定是你明天所受的，对吧？你今天付出努力了，是吧？做了外调法，做了养生，你明天一定收获健康。而你今天所受的一定是你昨天所做的，你昨天不养生，你将来你就养医生，对吧？好了，家人们，这只手就不做了啊，因为时间关系，你回家你在下播以后，你这个也得那么做。我给大家留点时间，多给大家回答问题，因为问的老多，你看这底下老滚动。每天上午8点半直播，每天上午8点半，口干口苦来说说啊，口干口苦的。如果你是早晨起来口干口苦那一阵儿，考虑肝胆。来，我说说啊，来，我说这几个位置啊，一个是做啥？一个是太冲、曲泉，这些都可以做啊。还有咱们这个太溪，还有复溜都可以去做。做这个位置啊，这几个位置就可以了，养养你的肝胆。那么老师，我这个成天口苦，这个时候就考虑哪了？考虑肾和你的心包了，考虑肾跟心包了，因为心包对应的味道是苦味，对吧？那你可以做啥了？比如少腹、
劳宫这都可以做，还有咱们这个肾腧腹溜都可以做，啊，把这几个位置做一做都可以啊。太溪在哪？太溪在内踝尖后这个凹陷处是太溪啊。看看还有啥？腰间盘突出心锐啊，老师腰间盘突总抽筋，腰了总抽筋。来啊，说说突的，那你这个通哪条经？你得通你的这个肝经，通你的肾经，这两个经重点做，膀胱经这都得通啊。我说说位置啊，腰间盘的我叨叨过，你看尾中必做，尾中金门啦、束骨啦，这些都得做，还有太冲啦、阳陵泉啦、阴陵泉啦，这几个都得做。那么做的时候还有一点，用你那个油啊，你那个油一定是功能的，对吧？功能的精油是发热的啊，有发热的特点。你比如说你这个位置出问题了，你把油抹上以后，用你的四指从上往下推，只要有疼的地方，你都要把它推到什么程度？发红发热，完了最后呢，你这推完以后，你要是有那个功能精油，再涂满，用那个保鲜膜啊，不是膜包那个3圈5圈的，养那个油它有渗透皮下组织，舒筋活络。你说老师我没有那个油，要没有那个油，就一般的运花油，那你把你的大板加热，大板啊搁70度的温水烫2-3分钟，拿出来以后擦干，不要直接放皮肤上烫坏了，你要隔着一层棉线的衣服，你是往那一趴还是坐沙发，只要倚到那个腰哪嘎疼就往哪放，腾它几分钟，10分8分的，我告诉你都会得到改善。说白了就是气血不行了，经络不通了，对吧？泥撑啊，脚梁跟着做通调吧，脚梁的跟着我做通调啊，就是足的脐部通调，还有腿上的经络疏通。你就是经络不通，你要是实在着急，可以拿艾灸几个位置，比如艾灸神阙、气海、关元和涌泉。涌泉这个位置是引热下行、引火归元的啊，艾灸也行啊。才听讲课中好，大腿肚子疼，爱做饭的人大腿肚子疼，正好是膀胱经循行啊，通你的膀胱经啊，通膀胱经。我说几个位置，你现在就可以做。太冲、阳陵泉啊，再来一个尾中、金门、束骨，你都能用。尾中、金门和束骨，把这个每个位置点按3分钟。厉害的时候一天操作2次都可以啊。玉之写老师心经怎么？这心经刚讲完吗？心经啊，手臂内侧的心经、心包经，还有这个肺经，都是从上往下通，这叫顺经为补啊，顺经为补。小腿肚子沉咋办？小腿肚子沉，通腿部经络，做足底脐部。给你说2个位置吧，尾中和阳府重点点按，尾中阳府，愿加一个承山穴。哎，这个说的好，东北狠人。对了，过了年值班回家慢慢做，很多问题你说老师你能不能给我3天搞定？慢性问题啊，就是有些问题疼的立竿见影马上缓解，这倒能做到，但是没去根儿。你说老师我腰疼，现在你给我做完点几个点，我确实舒服了，得劲了，但是你记住它没去根儿。那怎么去根儿？你还要强你的肾呢，不然过段时间又犯。为什么有些人发现没啥毛病，但是阳了以后有些问题出现了，阳康以后会把一些潜在的，中医叫潜病勾起来。所以家人们记住啊，上午讲的晚能做吗？可以做，但不要做时间太长。记住一个要领，
晚上是属阴，不要出汗，出大汗不要，微汗就像泡脚一样，微微出汗叫似汗似露是正常的。你老大汗淋漓晚上那就不行了，伤哪？伤你的心了，伤心阴了，时间长晚上睡不着觉了啊。两侧胯骨疼，刘姐，两侧胯骨疼，你是说外侧呀，还是后侧前侧呀？所以这个词儿问的也是不准，我没法告诉你，我就当你是那样。我给你说一个啊，但是要不好使你可别怨我，因为你说的不准。我给你按外侧疼，外侧疼就得说胆经了啊。那你外侧疼停的时间长的，你可以用啥呀？足临气配霞溪。疼的时间短的，就13天5天之内的，10天8天的，你可以用阳府配足临气。这个只是外侧啊，你这老师不是外侧，你就别做这个。整不准的，你就给老师在那个群里说啊，群里说。这个快手用户7327打呼噜怎么弄？打呼噜通脾经、胃经，说几个位置，说仨：中府、云门和丰隆。中府、云门和丰隆，记住没有？记住了啊！老师晚上上课，晚上不上课，老师没空了，过年好歹休几天。原先年前我都是线下搞培训，线下下午的课，完上午给大家直播，没有功夫，没有功夫啊！所以只是上午没点关注的家人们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。完了没点直播预告，你可以点点预告啊。只要你那个是一个亮的中医道的灯牌，你就能进我的群。进到群里，你有啥问题你就打出来，因为直播间我咋播，我告诉你也有回答不完的东西，对吧？哎呀，这个厉害哎！传道者9980143，肾里有水，肾里有水，肾里有水强肾阳吧？强肾阳比较好用的就是咱们啥呀？一个是咱们这个太溪，太溪还有肾腧，肾腧啊，肾腧可以做。把这个太溪，把这个肾腧跟命门一起艾灸了，完了再点按一个水泉穴。水泉穴把这个去做一做，通肾经，通肾经，艾灸去水最好，艾灸属于阳嘛，水属阴嘛啊。老师真的辛苦了，讲那长时间可不天天开心，可不咋的，感谢你啊，感谢你，因为时间短不行啊。家里你看到现在还2000多人在线呢，不下呀，打呼噜没记住。中府、云门和丰隆。找不着穴位的啊，大家下载个软件，要不你就准备个小册子，比如找经络穴位速记的，速有图册的，简单。人生36100，老师便秘，说便秘啊，便秘我给你说个通方吧啊，便秘因为你没说是排气的哪脏，是这个广排气呀，还是小不便呢，还是这个小肚子胀都没说，我给你说个通方啊。支沟、照海、内踝尖下，还有天枢。天枢在肚脐眼旁开2寸，肚脐眼旁开3指，你的3指一边一个，2寸啊。天枢点按，点按这几个位置。如果说没有变异的，最好再加几个，加一个大肠腧、还有咱们这个足三里都行。没有变异的，没有变异艾灸就行啊。当然，这要是热症别艾灸了啊，热症就别艾灸。反酸水、中控室，反酸水来说是反酸水，反酸的啊，家人们来说几个啊，还是胃出现了问题啊，还有跟啥？跟你的肝有关。不要吃反酸水，家人不要吃甜东西，不要爱老吃糖的啊。你所吃的糖基本都是工业糖，它进入体内会产生酸的东西，所以你会反酸。所以你说老师，我吃了这么多东西，甜粘豆包了，假如说吃完了以后，老师我就反酸，这个都是出现问题了，酸性东西啊。来说说反酸啊，主要通你的脾胃经，脾胃经反酸怎么做？中脘、足三里，还有咱们的肩颈都可以用，中脘、足三里、肩颈都可以用啊，做一做反酸啊。老师吐白痰，聚风源，吐白痰肺里有寒，肺里有寒啊，怎么做？最好艾灸，能艾灸更好，当然不是一天的事儿，你得会艾灸，还有人给你灸，灸你的肺腧和中府，
再加天突跟丰隆排坛，天突跟丰隆，天突在这儿，丰隆在腿上啊，在腿上啊。找不着的吧，下载个软件吧，家人们啊。还有啥问题？我看看。哎呀，这个什么的，气冲穴上拍出个金包，拍出金包的家人们，刚出来的包不要去揉，用你的大板搁冰箱里稍微凉一凉，让它凉洼的放在包上，24小时之内冷敷。完了可以做几个位置，比如说可以做太冲啦、阳陵泉啦，这几个位置可以做，疏解你的筋包的问题啊，疏解你的筋包。哎呀，这个巨风院你让我说啥呀？我都说那么多了，我不知道说啥了。白檀什么穴位？白檀、肺腧、中府、艾灸这俩，肺腧、中府，完了还有天突跟丰隆排痰的。天突丰隆，艾灸家人们啊，这个位置啊，一个位置灸10到15分钟就行啊，10到15分钟，也不要灸时间太长。随缘有大眼袋做哪？来大眼袋，大眼袋健比利时，主要是做脾经跟胃经。来说说眼袋大的，太溪，还有公孙和线骨就够用了。太溪。内踝尖、太溪，还有线骨，还有公孙。公孙找脚的最高的脚面最高点下来，在足弓下这个位置是公孙穴。把这3个位置，一个位置点3到5分钟，一天可以点2次，可以啊。肩周炎症，这个叫拥吻阳光。来说说肩周炎症的。肩周炎症，胳膊的经络刚才做完了，你都得跟我做。完了还有拍打，是吧？拍打啊，这些都是拍打。说几个位置啊，肩周炎症的，合谷、曲池、宗主、后溪，还有阳陵泉，还有阴陵泉也可以做。再来一个阳池，无名指往下来，到了万横纹这个是阳池，这几个位置可以做。哎呀，这个厉害啊！清凉老师足弓塌陷啊，走不了道，没有足弓。来，这个做脚齐步，主要推你的大筋，地筋隐于足，天筋藏于目，对吧？这个大筋怎么找？这个大筋，我们把大脚趾头一掰，盘腿啊，这嘎出个大筋，这个筋硬的不好，硬的人肝火旺，怎么办？沾上油推这个大筋，啊，把这个大筋推软，慢慢这个脚弓就出来了，啊！家人们很简单啊，脚弓没有足弓的人走道不行，所以你点几个位置啊，太冲、阳陵泉、曲泉，这几个位置都可以做，这几个位置啊，还有咱们这个太溪都可以去做，把肾经也做，因为足底正好是归肾经管。我看推出包，说白了就是瘀滞，你为什么会在那嘎出个包？就是瘀滞，肝郁滞。有很多人在哪？还有在这个筋上出包。昨天在群里回答问题了，在筋底出疙瘩，肝郁，筋归肝管，肝郁在筋上容易长包，很多人在这儿有一包，大脖筋上长包，都一个道理啊。太溪、公孙、线骨、燕无语、线骨，行了吧，家人们，差不多了吧？怎么讲也讲不完。那样啊，12点了，今天大年初2，家人们得早点做饭。你整8个菜，你就不能整太晚啊。怎么回答也回答不完，这样家人们进我的群就行啊。没回答问题的，没回答上的也不要着急，你加入我的群啊，只要你点关注了，对吧？你点关注了，只要你点这个灯牌亮灯牌的，你都能进，没有别的啊。好了，感谢家人们，让大家早点下吧
啊，没点直播预告点点直播预告，感谢家人们点的小红心，这家点了10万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感谢家人们啊，也感谢榜上的家人啊，感谢榜上家人，你看这个家人没少给刷呢，天天好心情，曙光、燕无语、秀、清风、秀雅、德哥，还有纠简适应快手用户，家人们不用刷礼物。你要支持直播间，给点点红心行了。完了就希望吧，就是帮助到你以后，你把你这个好转的东西给正能量分享一下就行。完了告诉身边的朋友有这样的直播间啊，大家进来以后呢，你就好好学习中医外调法，把自己的问题改善了，最后跟老师一样把中医传播出去，那就老师就高兴。好了啊，家人们，感谢啊，感谢一上午的支持，一上午的支持和陪伴，咱们明天上午啊不见不散。好了，家人们，感谢你们啊！对了，感谢家人们送出人机票啊！感谢你们送出人机票，每天上午8点半。明天讲哪了？明天讲足了，讲足跟腿部经络疏通。明天讲足啊！好了，家人们啊，不辛苦啊！好了，家人们，明天再见，家人们再见了，老师下播了啊！老板，你这样。天空一片蔚蓝，清風添上了浪漫，心裏那份柔情蜜意，似海無限。在那遙遠有意無意遇上，共你初次邂逅，誰沒有遐想？